那么接下来呢，台长就开始给大家看图腾。啊，不要哭，不要哭啊，千万不要哭，千万不要哭啊。好的，好了，你要是这样的话影响人家了啊，你先能不能停掉哭啊？好吧，啊，听台长话，你看都不哭了啊。你们不知道的，他现在身上有灵性的，所以台长刚刚跟他讲话的时候，你们看我是用平常语言跟他讲，实际上我用气场跟他灵性讲话的，大家听得懂吗？你以为叫他不哭他就不哭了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号码都备好了没有啊？啊，好，下面第一个。啊，照顾照顾他，让他第一个来。好了，开始，啊，师傅，哎，今天在场的是我的一位哥哥，哎，他已经好像很多年，7、8年已经嗯，有这个人鬼，他想跟你谈，我把那脉扔给他。他是，真冤枉！我知道他时机到了，我要捡他的肾来普度众生，我要还这人那元神呐！请求观世音的大慈大悲，把我带出来了。这位新郎，这元神阳气快受尽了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知道了，你讲给大家听。观世音菩萨今天把我带来听他讲的那个语言是古代的语言，你们听不懂的，啊，所以他现在过去他那个叫张福成的人的名字呢，就是他这个魂呐、啊，亡魂现在在他身上。我死的好冤枉啊！他冤枉就冤死鬼，大家听得懂吗？所以，我本来想稍微再看一看后面才出来的，没想到第一个就来了看。好，那个张先生啊，啊张先生啊，你签他是季先生，啊、张夫人在探灵。你不懂的，你不要解释，我跟他身上灵性讲话，还季先生，他自己是谁都不知道，你听得懂吗？他现在身上是姓张的，张先生。听着，对不对啊？听见了吗？哎，麻烦。那台长呢？是这样的啊，那个观世音菩萨呢慈悲你，你呢是受冤枉，但是你要知道，当时呢这个情景呢很长时间了，因为呢你自己也做过一些错事情，对不对啊？啊，我的冤屈太重了。啊。啊，看见了吗？他本身就报仇。菩萨的慈悲，这位善男，这菩萨之心，观世音菩萨一直在保佑着他了。要这位善男好好的修行，来修成正果了。但是没有修成正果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啊，所以你现在跟着台长，跟着观世音菩萨，要好好修成正果，听得懂吗？好了。那么给你小房子180张，你觉得够不够啊？不够，好，300张行不行啊？还不够。我要360张。好，大家听到了吗？心灵法门灵不灵啊？啊，救度亡魂，救度现在，救度未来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那么叫家里给你念，那么另外呢，自己呢再找一些人帮你念，好不好啊？好，谢谢。哎呀，那么你现在能不能坐到后面去啊？听台长、观世音菩萨跟其他人讲话，好不好？好，回来了，声音不一样了，听见吗？他的亡魂走掉了，大家多做见证，当场看见了。
台长就是来救大家的，我希望你们好好修啊。看见了吗？好了，他已经恢复了，看见了吗？啊，好了好了，好，谢谢你啊！你看看见了吗？正常了吗？啊，所以啊，我本来想的后面一定有精彩的，没想跑上来就这么精彩。谢谢我们大慈大悲救苦救难的观世音菩萨。好，你看他魂魄离开他之后，他的声音恢复了他原来的声音了，大家听得懂吗？所以你们不是当场看见，很多人还不相信的。好，下面开始回答问题。因为大家都知道台长来一次不容易，所以来的都是一些很多很多孩子都有怪病啊，都是医学上医不好的病，所以台长让台长来给他看的。嗯，感恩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感卢俊宏台长。哎，你看爸爸妈妈多多无奈。爸爸妈妈看着这些孩子心都碎了，所以大家要知道真的是要求观世音菩萨保佑啊。2001年他是属蛇的，我给他看看啊。对，2001年。对，他生出来时候啊，有一个长辈啊，生出来之后不久啊，有一个长辈过世的，有吗？过一两年之后，好像像女的，像外婆啊，有姨外婆吗？有外婆，外婆是，哎，过世了没有？我的外婆跟他的外婆都是那么几年过世的，他现在不记得。就是他生出来不久，而且还看了他几年，对不对啊？还照顾过他吗？可能没有照顾过。没照顾。不，你妈妈照顾他，就是你的妈妈，就是外婆照顾过他，对不对？照顾了，对。对啊，照顾过他。好了，讲都不要讲了。哎，我告诉你。现在我讲到他的关节了，就叫他开始老实了。他说明他的外婆，你明白吗？说明他的外婆啊，台长刚刚看见一个老妈妈，我现在描绘一下他的情况，你看看是不是像你的妈妈，好不好？那在他身上，我告诉你，头不大，头发往后梳的，你听得懂吗？这里都是皱纹。是。这里有点瘦下来的，对，明白了吗？就是他的外婆在他身上了。你看他现在老实了吧？脸上都是皱纹，不是这一次，是。记住，你记住，我现在看的那个老，我现在看的那个老人家，我现在讲出来那个老人家，你别管他，现在就是在他身上，明白了吗？你看他现在老实了吧？大家看见了吗？我讲到了他。好，他刚刚怕人见人，现在好了。那个现在台长给他医治一下啊，台长给他医治一下啊，好吧？你看，好，小弟啊，他叫什么名字啊？站着啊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王维云，不要动啊，你不要拉他，不要拉他，不要拉他啊。你看他讲出来声音啊，不像他的声音，大家听得懂吗？他经常也是两种声音出来。对，
好，走到爸爸妈妈那里去啊。好，站好，好，把爸爸搀起来好吗？把爸爸搀起来好吗？看到背爸爸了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好，如果台长并不是说叫他现在这么好了就好了，我现在的目的是让他能够魂回故里，就是能够魂回到自己身上，然后呢他再给他念小房子，他就会有救了。要念多少张小房子？我问问他外婆看啊。哦，要很多哎，怎么要这么多？要念600张。600张，好吧。那现在你告诉他啊，你现在告诉他念不念？你问他念不念啊？嗯，就是你们夫妻两个好好念，你问他好不好？啊，对对对对，好不好？好，好不好？好。他到现在还没真正讲过话呢。讲梦话是吧？没讲过话。啊，没讲过话。讲不清楚就是。从来没讲过话，就是叫，就跟前面一个一样的。因为呢，你们知道灵性病有一种很不好。越晚治，他的灵性已经在你身上了，他不容易跑掉。所以呢，时间长了，等到你就算灵性跑掉了，因为他不会讲话了。因为过去几年，就像很多灵性一样，他在一个人的身上，他不停地让你受害，让你腰不好，腰不好。等到你把灵性念走了，你的腰已经不好了。大家听得懂吗？就只能用这个方法，已经很老实了。好了，你们这样吧，让他好好，让他好好的念经吧。六百张不是个小数字。把它念到，我看念到100多章的时候，效果就出来了，好不好？你们两个好好念，尤其他妈妈，不要嘴巴乱讲话，明白吗？要坚信，好不好？好。他那个是什么颜色的？要穿什么颜色的衣服？牛是吧？不是蛇。嗯，花的，你就给他穿这种衣服，没关系的，他就是这种花是吧？好吧，他已经老实了。今后能自食其力吗？第一，600张先念掉。第二，我劝你做生意的时候稍微公正一点。谢谢。因为爸爸妈妈身上的业障会传给孩子，你们听得懂吗？让你们难过，明白了吗？花你们的钱就是要债。把你们的赚来不正当的钱，或者多赚人家的钱，全部用完。是。我看你已经用的差不多了，好好放生、许愿、念经，好不好？现在已经放了这个7000条的鱼。啊。不知道还要放多少。你刚刚前面没听见那个人说，人家几万几万条鱼放，好吧？10万。嗯，多放生，一定会好，好吧？好。放心啊。做人当心点，好了。台长下午好。哎。我母女都是我属。鸡1957，那女儿呢属鼠1985，那我想不知道是共业呢，那今天孩子才有这个业障或者这个因果，那请台长给我详细的指示一下，谢谢。你是几几年的？我1957属鸡。孩子呢？1985属鼠。属鼠对不对啊？85年属鼠对不对啊？一般上都很多人说属牛了，但应该是不是的，都是属鼠的。啊，属鼠的。你们不要搞错生肖，我看出来不准啊。嗯，属鼠的。属鼠的。对。他们都说牛。对。一般属85是属牛了，但是孩子就。对，新年之前嘛，出生后就新年了。那不知道是因为
我的业障还是孩子的业障，那导致今天。我现在描绘一个男的。好。你想一下，你就知道是谁了。好。那个脸比较大，脸呐，长得样子蛮好的。嗯。头发花白。嗯。两根眉毛有点倒八字往上翘的。嗯。经常发脾气的。嗯。然后鼻子这里两根很深的纹。嗯嗯。脖子不长。嗯。个子不长。嗯。一个男的。这个男的是会影响我们吗？在他身上。已经影响到你现在了。哦，是在生的人还是过世的？哦，往生。我刚刚讲了半天，你往活的人身上想啊？好，你要我台上看看吗？你自己都可以看了。好，我当然看是过死的了，死掉了。OK。台长，也许是因为这样，因为我本身呢是有一个养父，那我也是有一个亲的自己的。我刚刚就想讲，我不好意思。对。我就知道你有两个爸爸，我想讲出来不大好听。对，养父们蛮疼我的，非常疼我的。哎。那生父呢？就我从小都离了生父身边。知道。那之后呢？因为生父的这个。这个叫做坟啊，那就没这个人要去，就是要移了哈，移到移了移，然后我就说，哎呀，我既然今天也活得很好了哈，那我说好，没关系，我来处理全权的问题了。好了，那是不是因为移掉之后他才这样的？之后才发生这样的，是不是？是。大家看到了吗？台长就是帮人家找这些麻烦，找这些毛病的。我找到之后，你们就可以解决掉了。大家听得懂吗？是这样的。那我的生父呢，是有好多的这个太太。你不要跟我找理由。你爸爸有100个太太都没关系，跟你没有关系。你现在不要讲他不好，你现在就讲你应该怎么样帮他超度。对，我就是。这个生父呢，我一个大妈嘛，她就是当我跟她你看看你这个女儿，你仔细看看你这个女儿这个脸，像不像你生父的脸？已经有点像她了。我刚刚看到的那个人的脸，现在跟她非常像。你听得懂了吧？听懂。她已经在她身上。是不是因为我这样犯？对了，你动了她的坟了。他就来了。那不是因为说男女都平等吗？女儿也是女儿啊，那没人做我来做吧。要命，还跟我论理呢。哎呀，还男女多平等，这种事情不是这么讲。我不跟你讲什么，这个世界只有因果，那没有现在的理由的。那你说你1960年的法律现在能用吗？对不对啊？你1930几年的法律现在能用吗？没有办法的，听得懂吗？该怎么办呢？给他念小房子吧。给他。现在。给谁吗？给往生的人吗？对，你就给他名字的要经者，就给你女儿名字的要经者。你女儿比方说姓王某某，你就王某某的要经者。哦，那就是我生父吗？对。那我家里呢，就安我的养父，供奉我的养父。你看。那乱。傻嘞，你真的是，哎呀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傻了，你傻得不得了了。养父在一般过世的人不要平时供着，就是逢初，比方说逢他的忌日啦，拿出来供一供。还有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在什么时候可以拿出来供呢？就是在比方说在那个清明啊，7月半，还有7月15，还有是什么呢？还就是比方说是像冬至，听得懂吗？平时不要供在家里，供在家里不行。我们澳大利亚很多西人呢，他们有习惯的，把骨灰啊，把过世亡人的骨灰全部放在家里的，所以个个都倒霉的。我不骗你们的。那现在呢？比如说像我把它供在大厅嘛，那你现在慢慢的给他超度完之后，才能把他请下来。你不超度完的话，告诉你，你几个孩子啊？我就有这个。就一个。温情。啊，接下来说不定养父又到你身上去，你们两个一起这样。听得懂了吗？我告诉你啊，玩不得的，不能开玩笑的。你现在一定要把养父先超度走小房子，然后呢再可以把他请下来，然后呢再给他
养父呢，你可能给他抄49章。小房子。小房子，好吗？减轻一点吗？我只会念心经哎。我的妈呀！你像这种问题，医生啊，这个我看病，医生说你要吃药啊，医生啊，我不想吃药，那病好不了的，明白了吗？好，好了，那你这个女儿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如果你帮她念到790章的时候，790章小房子，她才会开始好，很要要很多。是他的业障吗？还是因为 我讲到现在你还不知道？是你的业障，你把人家坟都弄掉了。人家说了，中国人过去讲起来一句话，就是不能叫掘人家祖坟的。那这个坟怎么可以动啊？坟跟风水很有接近的，听得懂吗？所以很多人你们不懂的风水，人家说过去祖坟一掘，家里后代都倒霉。啊，你比方说很多人祖坟这里裂开了，下水有下雨漏进来了，这个孙子怎么就做梦做到什么情况？就做到就是爷爷回来看他说我房子都漏水了，结果他一看他的坟墓就是裂开了，有水进去了。那台长你错了，那边本来是那个土地的。我第一次听到人家说台长错了。不是，因为我澄清清楚，我是把他遗弃做的。我们新加坡所谓的 condominium 就好像那个没有，你怎么傻的了？我刚刚不是说你这个坟墓漏水，我是举例子。他以为我说他坟墓漏水。不是，我是说这个，我刚刚举个例子，就是说有人坟墓漏水，做梦做到你这个坟墓，就是说移到最好，你没经过他的同意，他移了，他就会找到你孩子。那我也请风水先生给看过。那很多人说我也看过病的呀，我看过很多医生了，那没看好呀。好，听得懂吗？ OK， 那现在孩子这样发生了已经28个月了。至于也不你现在赶紧，还有你开过饭店没有啊？没有是吧？对你现在要许愿永远不吃活的海鲜，不杀生，好吧，然后要念小房子跟他讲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你念200章，你看看他怎么样情况。念200章给孩子，那么那个七百章的给？没有啊，700章，七百章全部就是给孩子，全部给孩子的。那个49章是给那个，我都忘记了，给四个给谁的？OK， 好。听得懂了吗？他都帮你写起来了啊。我想问我的。我原本生意做得还不错的，那现在这好像都很糟糕。你记住，你家里有灵性，你生意会好的。那就是把这个小房子给搞一搞就可以了吧？我的妈，小房子搞一搞，你们大家都每天在搞小房子是吧？练一练呢就对了，对吧？对了，好吗？好了。那孩子的前程如何？比如说之后呢？200章之后我就跟你说了，明显好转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回去好好把小房子搞一搞啊！好的，非常谢谢。要命！以后那些法师在庙里都是搞小房子的。现在世界上很多人很辛苦啊，真的，但我们大家好了，我们要想到众生，我们要慈悲众生啊。你好，卢台长。你好。我是1976年的龙。76年的龙。对，我想问我的身体可以康复吗？对哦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的整个这条脊柱啊、骨头啊都有点歪啊，你听得懂吗？是。还有你，尤其是在腰椎这个地方，骨头都是歪的，还要看着你。
所以人就很难站直，你听得懂吗？而且好像骨头跟骨头当中啊，就是一般的，我看人家的骨头跟骨头当中呢，就是顺下去的，你好像有点拧着的，可能不是对着的，所以这就是造成你经常要坐轮椅，你听得懂吗？我这个病已经有12年了，我的颈项是有问题的。对，就是我刚才说的，从颈项这条一直到下面，你听得懂吗？那我该念什么经啊？还是怎样帮助我？你真的也是很可惜，我看看你这个人能不能以后站起来啊？属什么呢？几年的？76年龙。你还有希望，但是这个希望是40%，听得懂吗？我告诉你，现在台长帮你治一治，好吧？你试着站起来站一下，可以不可以啊？我先试一试，等等啊，你先不要站起来啊。台长先试着帮你治一下啊，因为我看到了你身上是有东西的，我跟他沟通一下。现在舒服点吗？刚刚觉得头空吗？好像舒服一点了。你马上还要舒服。你现在两个腿啊，动动看。你现在什么？你现在腿啊，现在能动吗？你这样，动一看。有点麻。好，动，起来，起来，好，放下来，好，放下来。好，小弟啊，好，那你们找两个人先扶他一下，后面来两个男的扶他一下，扶他一下，好。试试看啊，来把下面两个东西拉掉，好，准备了啊，不要动。不要动，没关系，好，勇敢一点啊，勇敢一点，好，一点点来，好，一点点来啊，好，不要着急，好，再扩大一下，好，推，好，把它扶下来。好，把它放下。你们不会拉，你们边上两个人不会拉，好，你们后面再来两个人呢。好，把它拉起来，好。好，把它扶起来，我告诉你啊，我想问问他妈妈，后面是你妈妈是吧？好，我想问问你妈妈，他现在这个病生多少时间了？不行，今天还不行，我刚刚已经给他加持很厉害了，光下去很厉害了，他还是站不起来。他现在平时那个腿都不大能动，腿啊都不能大能动，他有点像高位截肢一样。太胖了，好，腿不抖了，腿倒不抖了，好，来，好，那你告诉我一些他的病情吧，我帮你开个药方，好吧？你现在讲，小弟啊，你能不能念经啊？我
我可以啊。可以念经，能不能念大悲咒啊？可以。你有没有感觉晚上有人想跟你说话？没有啊。没有是吧？你做梦做到过有人追你吗？什么？做梦没有做到过有人追你吗？追我？就是追着你，你在前面逃。可能有啊，忘记了。就是说你当时就感觉自己腿是好的，在走路，有没有这情况？有啊。有吗？有时我梦到我梦中在游泳。在游泳，你觉得你的腿都是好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对不对啊？好，我告诉你啊，如果当梦中梦到腿是好的，就是生活当中他已经不能动了，但是身体上梦中梦见自己腿是好的，是他暂时一段时间是不能恢复的，只有在梦中能够解决掉。所以很多事情在现实当中不能得到，在梦中能够得到。小弟听得懂吗？孽障太重。我想问问看你我经常说的，你爸爸有没有开过餐馆啊，或者做这个？没有。他是在公司做的。在公司是吧？但是看看不知道为什么呀，我现在看见是有一个像动物一样的大东西在扯住你的腰啊。你爸爸过去有没有打死过什么动物啊？没有，他很善良。所以这个事情就问他了。他如果做过一点业的话，一定会报到你身上的。好，我想跟我妈妈问啊。你先不要跟你妈妈问，我先看看这个灵性要不要多少小房子吧。我跟你说啊，现在你的大腿一直到下面，基本上筋啊都连不上，血下不去。听得懂吗？麻木。是。你今天如果能够腿抬起来，已经说明血脉有点通了。我不知道你妈妈给你念小房子没有？她没有念经的。她没有念是吧？所以这种真的是麻烦事。所以我跟你说，我可以每天念。你帮她，你自己帮自己念嘛，小弟，好吗？好。我想我的。刚才那个气场你现在应该收到了，你觉得没觉得你现在左腿啊右腿有点热了？有，我是热吧，有点动。好，再动了是吧？你再动动看好了，腿继续看，看见了吗？再动动。好，不要着急啊。你看刚才那个腿，你看那个脚，你这个脚板这个地方好，一点点，好，看见了，好，你看他根本站都站不直的，他现在我帮他刚刚这个左脚的筋已经连上去了，你现在热不热，小弟？有热不热？热，对。热不热？我的屁股那边。都热，对不对？腰这里，对不对？我刚才在想呢，我给他施了这么大的能量，他无论如何有感觉的。好了，小弟，你第一好好的劝劝你妈妈帮你一起念，第二你自己好好的念经，好不好啊？好吧。可以。小房子能不能先念108章？可以。108章，好吗？好。其他的。我看你们家里好像有灵性，就是说你们家里有没有祖上过世的人的相片挂在家里啊？没有。有没有其他人的头像挂在那里？就是不认识的人的头像、照片或者油画，对？可能有了。有。什么叫可能啊？有人的头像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们大家听好了，凡是家里有头像的画和照片，超过这么小的6寸的，大的全部都不要挂，因为任何有
人体头像的照片只要立在家里时间长了就会有灵性上去，灵性上去你家里就会鸡犬不宁，大家听得懂吧？所以包括油画，还有藏古董的人一定要当心，凡是古董都不要藏，因为古董都非常容易吸引灵性来，大家听得懂吗？所以你去看凡是藏古董的人身体都不好。我家有很多那个古董那个不知道谁去了什么佛像哦，雕像哦，雕像又没有烧香，又没有供，好了，肯定上灵性上，难怪，明白了吗，小弟？没事了，把你找到毛病了。要怎么样？要拿掉吗？待会你到门口去问，他们会教你请下，怎么向请下来念多少经，他们有个范本的，好不好？可以，我可以再问我的妈妈吗？她很孝顺。我妈妈的身体。几几年属什么？1947年猪。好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妈妈主要是从这一段到这一段，然后从这一段到下肢这一段，这是表层，不是后面，是表层前面，说明你妈妈的心脏有问题，还有肠胃有问题，明白吧？好，谢谢。好吧，你要教她念经了，小弟，否则你自己都救不了，你也救不了你妈妈。OK， 好吧。好， okay， 谢谢你。好，谢谢。腿啊，所以大家台长跟大家讲，如果一个人已经身体不好了，经过一段时间之后灵性走掉了，但是呢他还是要恢复一段时间才能真正的体能恢复，因为虽然灵性不搞你了，但是你自己本身还是有问题的。台长你好。你好。卢台长你好。你好。我想问一下我的女儿，她现在是3岁，2009年属牛的，还不会翻身，不会爬，不会走。大家知道人多苦，真的人很苦。2009年。2009年属牛的。哎呦。我告诉你啊，他身上一个业障大得不得了，乱麻，全是黑的乱麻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就是整个缠住他身上，很厉害的，要把它理清很难的。我觉得这个事情你看看自己怎么弄吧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叫我要念多少张小房子给我女儿？很多。有方法吗？求求。你能不能给他念？你至少要给他念1000张小房子。1000张。你现在这个女儿，我告诉你，智商都受到影响了。啊，对。脑子不清楚的，智商很低。有点点，对。听得懂吗？我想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啊，吴台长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看你们家族里有问题。家族里。家族问题。你做什么生意的？我是做网际网络。你爸爸做过什么生意啊？我爸爸是做架楼里的，之前。什么？架楼里是运输，载货，载货，载货。那么看看你太太的那个家族里面做什么的？我太太是做。父亲是做家私的。开家私店。从道理上来不应该有，我看看啊。好了，两个灵性在上面，一个，你的父亲曾经有一个家里的阿姨，就是佣人啊，
听得懂吗？佣人怎么讲啊？他们新加坡佣人怎么讲啊？保姆，哎，死掉了。啊，过去一直在你父亲家里的。是我的太太吗？不知道，反正是你们家族里面的一个女的，胖胖的，头发散乱的。没有啊，台长，没有这个保姆啊，我们没有。你回去问问你爸爸再说，或要么就是你爸爸的女朋友，要么就是他的前妻。没有啊，我的父亲只有一个女朋友啊，就是我母亲没有。你父亲有没有第二次结婚啊？没有，第一次一次罢了。那么你的父亲呢？也没有。要命了，我真的变调查局的了。你回家自己问问了这些事情啊！我现在看到了，你就回家好好问问了。没有，你爸爸的保姆你知道不知道？我经常讲出去之后，他们说：“哎呀，当时说没有。”有一个人想了，我告诉他，我说：“你有四个男朋友。”他说：“我三个。”在电台里就跟我说三个，最后想了一个月，打个电话，卢台长，对不起，我想起来了，四个。你好好想想了，你们家里有没有过去用过佣人？或者你爸爸过去谈过恋爱的女朋友死掉的，头发卷卷的，你这个回去问你爸爸去，听得懂吗？现在这个小孩子肠胃上都是这些东西啊，我不知道什么东西啊，很恶心的，整个像个麻团一样的，穿着黑线绕起来，一个麻团一样，这个灵性啊，你说这小孩子怎么不智商差啊？哎，真的，家族里面有没有人杀业啊？没有啊，台长。要命！你是家里是个大大的好人，这个大概冥府的地府里面的鬼搞错了，那肯定有问题的。那自己啊，看了，那么有没有像这种头卷卷的外婆有没有啊？外婆奶奶？他其实他的父亲有两个妈妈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这经常欺负我，听得懂了吧？两个妈妈，那个妈妈过世了，可能啊。两个都过世了。啊，好了，两个，你去看看你过去你父亲两个妈妈你都不知道啊！你这个人，我跟你女儿一样有智商有问题了，要命了！好好念念心经了。哎，真的是的，你听得懂吗？还有，你现在告诉我，他的妈妈。他的父亲的两个妈妈有一个是不是头发卷的，就是有点波浪似的或者卷起来的，两个都卷。我的妈呀，你们都欺负我吗？哎呀，真的是，哎呀，我气死了。你想想看，两个都在这小孩子身上。哎，这个是你老公是吧？对，智商有问题了，出去就检查身体去吧。好好念念心经啊，每天念49遍心经，跟我听得懂吗？好了，把你毛病找出来了，听得懂吗？好好的理。那么一定有办法，对吗？每个人78遍啊，78章，要命。好了，不看了。谢谢。菩萨生气了。其实你们想想看，菩萨会生气吗？不会生气。就是让他们感觉一下，找到毛病了，就像医生帮你找到病因一样了，明白了吗？台长说头发像卷起来一样，你看见吗？而且全是黑的，哎，谢谢队长，哎，这种地方精彩啊，真的。好了。我是48年属老鼠的、啊、我是2005年得了卵巢癌以后，我就做了两年一次四次手术、啊、我后来有一个朋友让我领进那个心灵法门，我学了将近一年，我念了128张小房子、啊、我的那个现在每天都念49遍大悲咒，解题这个消灾吉祥神咒49遍，5遍礼佛大忏。你现在就告诉我你想叫我看什么吧。我想叫你看看我的病情现在有什么发展，
或者没有发展，或者就是稳定。他好像卢台长看出来的东西可以变的，那你跟我稍微客气一点，说不定我就看不出来了。我告诉你，我看出来的东西我不会讲的，不会不讲的。对，我相信你。几几年属什么的？48年属老鼠的。卵巢癌是吧？对呀。有，你的子宫都割掉了。全部拿掉了，什么网膜啊，什么都附件全拿掉了。台长厉害吧？你就不要讲附件了，又不是机器了，附件拿掉。你就说器官，很多小器官都拿掉了。对对对。老鼠是吧？对呀、啊。哦，你的胃啊？哎。胃又不是太好了啊。肠胃消化很成问题的。现在肠胃不是很好。其他的，还可以，目前没有任何的癌症的情况。是的，很稳定。他来考我的，今天怎么这样啊？不是师傅，我说你看出来都是湿的那种，你湿的你。查出来没有？你叫我干嘛？不是，师傅，我今天想问一下，我继续再怎样念小房子？有转得都蛮快的。你的功课怎么样？继续念功课啊？好好念经嘛。好了，还有很多人啊，你到门口去问他们，他们都会回答你。谢谢，好吧，乖一点啊，反正没有癌症的，你可以放心的。吃到被救苦救难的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卢台长给我们今天有这个机会来请教。我女儿呢，她是1970年属狗的。她在5年多前，她的腰就是肾脏生癌，已经左右边的整个拿掉。我看到了。那到去年年底又发现到在他的脑跑到他的脑，不过已经在去年11月动手术。那接下来呢又发现到有小，就在上个月7月17号，也是，不过不是动手术，是叫做 Gammon Knife， 有19个点都点过了。那接下来他在一个月里面3次发作那个癫痫了。现在要请问台长，他是不是有灵性或职业？大家看孩子可怜不可怜，对不对啊？妈妈更心痛，实际上这个孩子自己也很难过。大家要记住啊，我们长辈不要做错事情，长辈做错事情有时候会牵连到孩子的，大家明白吗？现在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身上就有了灵性，这个灵性很大，我就明确地告诉你，听得懂吗？这个灵性不肯走，所以你这个女儿经常有时候会闷闷不乐，而且有时候还会自言自语，你听得懂吗？实际上他这个灵性在他身上，我先给你看一下啊，看看有没有救啊，好吗？还有他的腿呢，一直肿胀。我知道。几几年的？70年属狗的。很麻烦，是祖上的业，是业障，听得懂吗？好，你如果很快的想一想，想得起来就想，就说你的祖上有没有杀业，比方说开过餐馆，或者就是说捕过鱼啦，或者有类似的东西。有啊，我的爸爸他喜欢打猎。
我跟你们说，台长帮所有人看得快得不得了，准得不得了，所以有些人是想不起来。我可以告诉你，现在我看见他有一个猎，你他的祖上打猎并不是打得很大的猎，像这种猴子啊，小的黄鼠狼啊，松鼠啊，他什么都打的。我告诉你，现在就有一个像黄鼠狼一样的东西，就是趴在他的肩膀上，踩在他的腰上。你想想看，这孩子怎么站得起来，腿都不能动了啊！但是台长可以告诉他，你要有信心，你听台长话，台长是你的好朋友，台长就是来救你的。台长现在可以跟你身上的灵性沟通，我可以让他现在暂时离开你一会儿，你的腿就可以动起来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好，你先把你的两个一个腿啊，啊，你现在没有什么知觉，你用不到站起来，你现在这个腿啊，脚啊，你脚啊，让它动一动。动贴起来，好，换另外一个脚，好，现在大家看到了，就这么一点点，对不对啊？好，台长给他治啊。小妹啊，你现在觉得脚有没有点热啊？热了吧？你先不要动啊，热不热？好，跟着台长啊，已经给你加持过了啊。谢谢。现在台长帮你经络疏通啊，让你脚的经络疏通啊。谢谢。好，啊，叫他暂时离开你腰，现在叫你腰开始热起来，腰热了没有？热有。看了吧，好，现在让你左脚先热起来，好不好？左脚啊，好。那现在已经热到你的大腿上了。有。我现在再叫你热到小腿上啊。再叫你热到脚板上，脚跟这个地方了，现在已经，热不热？热，自己在动。好，我马上叫你动了啊！你再把它好，小妹，你现在把你的左脚再翘起来试试看，慢慢翘，好，再翘，好，那你帮他扶他一下，你扶他一下可以翘得很高的，一点点来，不要太快，好，好。坚持一下啊，好，停掉，你现在放着，好，放下来，再让它上来，再上来一点点，看看比刚才高一点了吧，看见了吧，再用点力，好，坚强，再用点力，好，大家看见了吗？你有没有信心？台长今天可以叫你脚发热，说明你的血脉全部是通的。小梅听得懂吗？要站起来，人生就是这样，要拼搏。我们今天到了人间，不要被自己的业障所吓倒，我们要好好的驱除业障，自己该还的就还，该消的就要消，好不好？谢谢。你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好，现在左脚热不热？热。热了吧？热了。你看他开心了，哎，看见了吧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回家每天给他泡脚，放点酒，然后小房子给他念87章，放点黄酒，然后小房子给他念87章，好吧？然后天天帮他按摩按摩。我可以告诉你，像他这个脚，我要叫他好的话，能够翘起来的话，哼，2个月到3个月。谢谢。
苦得不得了，我就告诉你，现在腰都能动，因为他现在离开你了，你脖子和腰现在都能动，动，开心吗？晃一晃腰，晃一晃腰，啊，看见吗？灵性在和灵性不在完全两回事的。你们昨天亲眼看见的第一个男的跑过来，灵性在他身上，讲的一口全是中国古代的话，你们看见没有？那天啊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你们都做见证。然后接下来这个灵性就跟台长讲话，台长后来跟他说，给你多少张呢？我想不起来，啊，八百几，啊，结果他跟我要更多，360，是不是啊？啊，结果后来我说，那你好了，我已经答应你了，把你小房子念，你可以走了。结果他说，好好好，谢谢啊，我走了。他一走掉，那个男的突然间变个人一样，声音就出了，在哪里啊？干什么？大家当场就看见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告诉你们，这个也是的，你看他笑得比花还要甜的，现在大家看见了没有？我告诉你，没有灵性就是干净，所以我们身上不能有灵性。要学习观世音菩萨心灵法门，就是救星。我们要好好的学佛。小姑娘有没有信心？有，台长一定要救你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台长救你啊！你问问他妈妈，好久没看见孩子这么笑过了吧？是啊。是啊，还五啊呢，你不靠菩萨行的。谢谢观世音菩萨，明白了吗？谢谢。好，小姑娘有信心啊！心希望台长啊，以后再来的时候能看见你。最好能够站得起来更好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你现在通的，你一定能站起来。我现在如果你给我半小时，我可以让你站起来，没时间了嘛。好了好了，谢谢你们啊，谢谢大家。